魏无羡头一回没背空书包来学校，同桌意外地多看了他两眼，但魏无羡放下书包后就没再动过。同桌好奇地问他怎么回事，魏无羡比划了一个虚的手势，神秘兮兮地说道，秘密里面装着的是这两天给蓝忘机买的情侣款睡衣以及一些其他的东西。魏无羡自告奋勇帮蓝忘机带过来，说是等到午休的时候送到蓝忘机宿舍去。于是中午吃饭的时候，魏无羡背着个书包去了食堂，吸引了好多双目光。蓝忘机，魏无羡倒是无所谓，没事，他早就习惯了，就算他不背这个书包，回头率依旧那么高。他放下书包，看了看蓝忘机，一个上午不见，男朋友好像变得更让人喜欢了。魏无羡越看心情越愉悦，嘴角忍不住慢慢上扬，笑盈盈地看着蓝忘机。蓝忘机被魏无羡看得不自在起来，今天魏无羡的举止有些奇怪，坐下后一句话不说，就这么安静地盯着自己看，实在是奇怪。蓝忘机默了默，忍不住问，怎么了？没怎么啊。魏无羡笑嘻嘻地回答，说道，就是突然在想，蓝湛你今天上午有没有想我啊？其实是他有些想蓝忘机了。这话一问出口，蓝忘机的耳朵尖就开始发红了。魏无羡的目光从蓝忘机的耳朵上轻轻掠过，佯装很失落地说道，知道了，就是不想背。他的激将法十分管用，话音刚落，蓝忘机就立刻承认道，想。魏无羡听完立刻喜笑颜开，聂怀桑远远地看见这一幕，心里忍不住吐槽，魏无羡平时看起来潇洒风流，结果私底下竟然是个恋爱脑。恋爱脑魏无羡背着书包去了蓝忘机的宿舍，宿舍的门卫大爷看见魏无羡就吹胡子瞪眼睛，一看就还是在记恨上次的事情。魏无羡立刻保证下次再也不翻墙了，门卫大爷才不情不愿地放他进去，还不忘劝诫蓝忘机千万不要跟魏无羡学坏。于是魏无羡忍了一路的笑意，直到进了宿舍才肆无忌惮地笑起来。蓝忘机站在一旁耐心地看着魏无羡笑，虽然他不太清楚魏无羡怎么突然就这么高兴了，直到笑得似乎都要站不住，摇摇晃晃地往他的怀里倒。蓝忘机无奈地伸手接住魏无羡，忍不住跟着轻轻地笑了一下，魏无羡就不笑了，抬起头看蓝忘机，急忙从蓝忘机的嘴角寻找笑意。蓝忘机垂下眼帘，认真地盯着怀里的人看，怀里的人刚刚似乎笑得太厉害了，干净眸子里氤氲着一层雾水，看起来比平时还要亮一点，眸光在他的脸上乱窜，惹得他的心慢慢开始发痒。蓝忘机抬起手，用手心覆盖住魏无羡的头顶，喉结很快地滚动了两下，蓝湛，你刚刚是不是笑了？魏无羡却还在纠结刚刚的事情，伸手碰了一下蓝忘机的嘴角，想看看那儿究竟还能不能触碰到剩下的笑意。要不，魏无羡在心里打起算盘，指腹在蓝忘机的嘴角轻轻蹭了蹭，说道。话还没说完，蓝忘机忽然握住了魏无羡的手腕，制止了魏无羡的动作，另一只手按住魏无羡的后脑勺，迫使魏无羡抬头受吻，熟悉的气息扑面而来，很快侵占了魏无羡的鼻息。魏无羡情不自禁地想要张开嘴，好让蓝忘机的气息更深入地进入他的身体。正在千钧一发之际，魏无羡忽然灵光一闪，想到虽然男朋友从不吝啬吻他，但似乎很吝啬对他笑。魏无羡忍不住挣扎起来，想要推开蓝忘机。这似乎惹恼了蓝忘机，蓝忘机在他的下垂上咬了一下，动作滞了一下，说道，乖一点。仅仅三个字就让魏无羡彻底服了软，于是就这么被蓝忘机逮着吻了一个午休。直到快临近午间铃声响起的时候，蓝忘机才放开他。魏无羡稀里糊涂地被蓝忘机拉着回到教室后，铃声正好响起，魏无羡坐下后
过了好一会才回过神来。不得不说，男朋友的时间意识还是很强烈的。不过他本意明明只是去给蓝忘机送些东西去宿舍，被亲了一个中午算是怎么回事？还有，男朋友的话似乎有什么魔力，简简单单三个字，竟然就让他忘了反抗，真是岂有此理。魏无羡越想越羞愧，恨恨地敲了一下桌子，在心里发誓，他下次一定要争气一点。虽然这是他每次被蓝忘机亲完都会发，魏无羡在心里别扭了一会，忽然察觉到投来一束目光，魏无羡转头看过去，是聂怀桑。聂怀桑正以一种非常奇怪的目光打量着他。魏无羡，其实这道目光已经在他身上停留好一会了，只是他一直没有发现而已。怎么了？魏无羡总有一种心事都被聂怀桑看穿了的感觉，毕竟能给他一本那么丰富而全面的爱情秘籍的人一定深不可测。魏无羡，你中午干什么去了？聂怀桑好奇地问道。虽然听起来看起来是个疑问句，但魏无羡总觉得是个设问句。聂怀桑已经把答案写好了。魏无羡一时有些心虚。魏无羡把手插进兜里，想要装作一副风轻云淡的样子。忽然，魏无羡话音一顿，他在口袋里摸到一个尖角，仔细感受的话，似乎是信封的一个角。顿时，魏无羡的心跳忽然踩空了一下，他背过身，掏出来一看，竟然是个粉色的信封，看起来似乎似曾相识，好像在哪里见过。